哎哎，谁？我媳妇儿，我可想你了都。你抱我，你给我吓一跳都。能不能不闹啊？我瞅这么两天就吓你一跳啊。啊？咋的？不是，你这么一抱我，我就感觉幸福来得太早了，有点。你还能行不、啊、我走这么两天你这幸福来的就这么快，我要走个年八的抱你一下你还驾崩了你。我愿意让你崩死我。别闹干啥呀媳妇，那个你走这么长时间我可想咱俩奔一个呀。奔什么奔啊，人家才下车满脸都是灰，我得洗洗脸去。媳妇我给你洗呗。别洗闹。哎，这是个妖啊，谁呀？我不知道啊。你带回来的啊？没有。四哥你知道我来特意给我留门呢。你谁呀你？后院老父亲那个。后院你去一边，那后院是广场。哎呀，后院。四哥你这记性，咱俩从小不一个谱的吗？想起来了，谁呀？老父亲啊，傅老歪。想起来了吗？四哥你嘴要不歪我还想不起来呢，这都多少年没见了。四哥你怎么能把我忘了呢？啊，但你把我忘这辈子我都忘不了你呀。怎么说呢？那我不小时候给你老钉头那猫驴子啊，驴尾巴绑个小鞭吗，拿打火机点着了，啪，猫驴子崩丢了。完，也没说咱俩长得像吗？你老钉头赖你崩的，给你刷下，我不跑了吗？四哥，哎呀，那猫驴跑是你给崩丢的？那我崩的是。哎呀，那样那老钉头可给我揍屁了那回呀、啊！四哥说句心里话，我早就想回来报答你。那你怎么才来呢？那什么，四哥你忘了，我从小还怕老钉头子啊。老钉头小时候嘎嘎老弹我脑瓜崩啊。哎，我是做病了嘛。我前两天回来，我听说他去世了。就这么的我才敢浮出水面。是吧？啊，这谁呀、啊、这我忘给你介绍了，这个是我们从小长大的傅老歪，这是你嫂子啊。你来这个啊。是啊。怎么的？这也是二婚呢。没来，因为我跟你嫂子俩是女。咋的了？你结过婚呢？不是，你瞎说什么，这是我的原配，你瞎说啥呀你。四哥，那不是你原配不小芳吗？哪个小芳啊？你看你跟你嫂子脸都怎么变色了？四哥，要是你这记性，咱小时候上学的时候一起玩那小芳，你不说非她不娶吗？我寻思你跟小芳要结婚了呢、哦。我明白了，他说的就是我们一小前放在一起玩那小芳，过家门俺俩是结婚了。你也瞎说，给你嫂子吓一跳，你这那什么嫂子。我见你俩非常激动，我不是那意思啊，你别误会啊，千万别误会。我那意思啊，嫂子，你比小芳漂亮多了。啊，嫂子，哎呀，哥，嫂子，啊、嗯，那怎么的，知道我来，给我整这么多菜呢？不是，你哥知道我今儿个回来，特意给我做的吗？那什么，那嫂子你吃了吗？我还没来得及吃呢，才进屋。那我也没吃呀。你也没吃呢。那什么，来吧，哥，你坐这儿，嫂子你坐这儿，来，别客气，一起吃，坐，啊，坐哥，嫂子你坐，一起吃，啊、不用客气啊。你听我说啊，那个什么，这也不是给你说心里话，你嫂子她走40多天，搁广州回来的，我俩这结婚第二天她就出差了，刚回来。哎呀，嫂子，你太让我感动了。嫂子，你是不是知道我来特意从广州赶回来的？嫂子，你这么的，我初次来，哥，嫂子，我敬你俩一杯，你俩随意，我干了。哎呀，那什么，嫂子，说句心里话啊，那吃菜，不用瞅我。你说你长这么漂亮，你嫁给我哥白瞎了啊？哎呀，不是啊，我那意思我哥顾家、啊、嫂子，我说句心里话，就你俩这感情，最近这二三年肯定不再离婚的啊。那又激动，我不是那意思，我意思你跟我哥感情好，这辈子不再分开的啊。祝你俩幸福啊，白头到老。嫂子，必挑礼，兄弟罚一杯啊。那什么，吃饭吃不用瞅我，不用客气。四啊，咋的？你这不扯呢吗？你老给你兄弟倒啥酒啊？不是我没倒，这不自个倒呢吗？这是我多少倒了呀？你老周的，一会儿喝多了干啥呢？你看我没倒，你看你老。
你看这都几点了，谁陪你呀、啊？哎呀，嫂子，那时候你不能这么说我哥。不是、啊，你听我说、啊，兄弟，他是怎么回事？这不是你听我说啊，你嫂子说我一来起就没有身份，就看不出眉眼高低。他说我这是。他说我呢，就别老说人家兄弟这么远来看我，你老那么说一个。嫂，你那么也不行啊！你咋能这么说我哥呀？我哥不是人呐！嫂，你是不是生我哥气了？别生他气，兄弟替我哥给你赔礼，我再罚一杯。干！吃菜。兄弟，你听我说啊，我是怎么事呢？哥，你嫂子这不搁广州刚回来吗？俺俩也刚见面，可以说是，就是我说那意思就是，今天就喝酒，咱改天，咱们就是嫂子。我还没来得及洗脸呢，你说你老陪喝啥呀？喝的。哥，这还几点？咱俩唠一会儿啊。那我嫂困，我嫂先睡呗，咱俩唠。不是我说那意思，你没听懂啊？我说是他刚回来，我就是没听懂小别胜新婚这事儿，你懂不懂？啊，明白了，点我你说，是不是挑理了？因为姐夫我没来上是吧？嫂子别挑理，哥你也别挑理，我再干一杯。啊，嫂子千万别挑理。嫂子，你干啥去啊？你不用做菜了，这菜都挺硬了，实在不行给我拍黄瓜。哥，咱俩喝。哥，哎，哥，你是真不明白是假不明白？咋的哥？我说你嫂子刚回来，挺累的，这走一天挺累，她要休息，给喝酒哪天再喝还不行吗？啊，哥，那你要这么说，我不早明白了吗？点我一说，我耽误你俩休息了，是不是这意思？那哥，那什么，这么的。我走了，你俩早点休息，再见哥。哦，酒里喝，那你早点休息啊。这小子来蹭酒来了是咋的？走了？走了。你这兄弟也太能喝了，你说吓人不？我还以为今晚他不走，在这住呢，我都怪累的了。累那什么，咱俩还没洗脸呢。哎，哥，怎么洗脸咋不关门呢？不是你这小子，你咋阴魂不散了？是咋的呢？过来，怎么的呀？我有事儿，光顾喝酒，光顾唠嗑了。你说吧，正事儿给忘了。你跟我嫂子不结婚了吗？我不没回来吗？那什么，咱哥俩这关系这么好，哥，我必须给你补个大礼，我给你扔100块钱。啊，哥，拿吧，哥，我走了，哥，好好休息啊。哥，给你吧，拿回去，哥，怎么还急了呢？怎么的？那什么，谢谢大家。